你们知道冰淇淋奶酪有多好吃吗？最近又发现神仙冰淇淋，就是这个，冻起来以后，我简直是发现了新大陆。法国百吉福的棒棒奶酪，还是和哆啦 A 梦联名的呢。小小的一个，哇，就像是迷你雪糕一样，圆溜溜的，好可爱呀！而且这个分量也是刚刚好的。吃起来软软糯糯的，而且还有浓浓的奶香味儿。冻过之后是没有冰淇淋雪糕那种甜齁感，也不是像单纯把牛奶冻成冰那样的寡淡啊，简直比冰淇淋还好吃。哇，这个嚼感我爱了，我还冻了水果味儿，就是酸酸甜甜的那种，吃了就很清爽，很夏天。这是夏天该有的味道，特别是和炎热的午后来上一根香草冰淇淋口味的。哇，太好吃了吧！浓浓的香草味和牛奶味道融合在一起，幸福的味道。冰淇淋爱好者绝对不能错过的味道，它这里边都浓缩了牛奶精华，味道一级棒。这个酸奶果粒的是我没冻的，没有冻的就嘚嘚嘚嘚嘚，超可爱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好好吃哦，香芒奶昔味的，芒果的清香加浓浓的牛奶味混合在一起，真的不要太好吃。百吉福的棒棒奶酪已经完美的成为了我夏天最爱的零食之一。这个真的好吃还不长胖，连我妈都要每天吃5、6个。吃完了的小棒棒也可以收集起来，这小表情也太可爱了吧！这个奶酪我看看能不能帮你们找找购物车挂上哈。接下来请跟我开启夏夜傍晚的最快乐的时刻。下一位米奇巧克力饼干，每一块里面上面的图案都不一样。这是一个维尼熊，好吃，看得出吗？这是个猫猫。从小到大，我真的最喜欢吃巧克力味的一切，好吃的。小当家火鸡味儿。这个是我们以前上课偷吃系列的主要角色，来一口，味道很是不错呢。再来一个草莓冰淇淋样式的，这也是个饼干哈，就那么一点神奇，那么一点好看，尝一尝哦。上面这个居然是软软的，有点像在吃奶油的感觉，中间依旧有巧克力夹心。啊，吃太饱了，突然想起来，待会儿豆豆还带我去吃串呢。